季莲其实也分很多种，显季莲是各种季莲的统称。平日用来冲咖啡的与制作高粘的不同，要知道用那种季莲，还是认清其英文名称来的重要。Light cream 是鲜奶油和牛奶的粗合，奶质量在 20% 左右。无法打发是平日加在咖啡或饮品上的季莲，因此又可称作 coffee cream 或是 single cream。Whipping cream 的奶质量在 30% 左右，加上少许的稳定剂及乳化剂来帮助打发，可打发至2倍大体积，是蛋糕制作上经常用到的材料。植物性淡季莲、甜季莲主要成分为棕榈油、玉米糖浆及其他氢化物，可以从包装上的成分说明看出是否为植物性季莲。植物性季莲通常是已经加糖，甜度较动物性淡季莲高，多用作抹蛋糕表面。淡季莲打发秘技，淡季莲的打法与打蛋白类似，要打至表面纹路非常明显，若打得不够，太稀软则无法挤出漂亮的花纹，且容易塌陷，但打得太久则质地粗糙，无法抹平。夏天打发淡季莲最好预备冰水，以隔水法打效果较好。